所以如果在这样的情况之下你去打台湾的话呢，会不会引起民变呢？我相信中南海呢他应该会三思而后行咯。再加上从国际观感来讲，你台湾是1912年元旦在南京宣布成立的中华民国，所以现在蔡英文啊这些领导人呢，他还是会见外宾的时候呢，都还是在青天白日满地红那个旗国旗底下，和国父孙中山的遗像底下去接见外宾来到去 合影的嘛。所以即变成他说我才是正统啊，我1912年这个宣布这个独立的，你呢1949年去另起炉灶的，那么边个搞独呢？他在法统上呢有他的那个道德高地在处。再加上呢，你现在台湾的人均 GDP 高过国内一件事啦。再者呢，人家的社会的福利，免费教育，免费医疗，免费养老。一个老农啊，老农民退休，他的退休的待遇啊，同一个政府的那个高官退休的待遇是相差无几的。咁呢啲大陆你是做唔到㗎嘛。咁再加上呢，喺嗰个民主进程呢，人哋呢个总统又好，市长又好，係咪呢个立法委员好，市议员好，都系民选产生。咁你里面嚟讲仲系自上而下嘅委任制大陆里面。咁所以一对比之下嚟讲呢，係咪就边个喺民主进程当中是先进，哪个是落后，亦都一目了然。那你这些就是讲到就是说在政治上的东西，那你讲到经济上的东西，那你讲到在军事上，俄罗斯和乌克兰是黐住那个黑土地大平原的，是吧？他的钢铁洪流都打到就是被人打到七零八落，人家是用信息化、智能化对付你的机械化，高出你两代。那么这个中国大陆和台湾隔住一个最窄的地方呢是130公里，最阔的地方210公里，那这个台湾海峡，而刚刚就这个海王星反舰导弹的射程是涵盖280公里的，那所以军事上面来讲呢，你去打台湾呢就比俄罗斯打乌克兰呢那个恶劣那个条件就恶劣得多。那再加上里面来讲这个即是美国日本也都表示了协防台湾，你一旦台海爆发战争的时候来讲呢，是吧，美国又关岛啊，又冲绳啊，这个又韩国啊，调兵遣将，是吧，那个过来的时候呢，你都即是那个在那个即是形势是相当之复杂的嘛。到头来讲呢，你打台湾，台湾一路都没讲的话他会反击。但是老实讲，是吧，你这个兔子急了都会咬人啦。那你台湾有没有一些即是短中程的导弹可以打到你厦门，打到你宁波，打到你上海，打到你去即是这个汕头的呢，是吧，打到你去深圳的呢，不奇的嘛。甚至乎亦都有传说讲他有中程导弹可以打到去葛洲坝水电站都有添。那所以即是说一打上来呢，中国人打中国人是中华民族的炎黄子孙的那个自相残杀，本身就是一个悲剧，本身就不应该发生。所以呢，就在综合各方面的考虑的时候来讲呢，我相信到头来人家这个封锁马六甲海峡又好，或者是宣布里面来讲美国跟他的盟国石油禁运、粮食禁运、贸易禁运、科技这个禁运诸如此类各方面的事的时候呢，咁你打呢场战争，就个个到头嚟系得抑或失咧？系咪利大或者弊大咧？咁我相信中南海里边咧，佢哋咧就系会思考呢个问题咯。啊，我相信里边嚟讲，即系喺呢一个问题上，如果一旦佢去打台湾嘅话咧，对嗰个国际制裁，我相信系会将佢嘅经济打翻去改革开放之前。我对佢哋根本上，这个来讲上上下下，你包括上层的利益集团也好，普通民众也好，是有百害而无一利的。我觉得他们应该会慎重考虑咯。因为在今年他社科院的研究呢，似乎他所指的闭关或者内循环呢，就不是完全什么生意都不做，什么人都不靠。他是相信如果中国可以靠俄罗斯的石油、伊朗的石油，那已经他是不是可以抵消到西方的这方面的制裁呢？他只要拉拢那些友好国家，是不是都可以照打，又不用牺牲国家经济利益呢？你怎么看呢？这件事呢，其实他们是一厢情愿的。在2018年那个10月左右，就当时在圣彼得堡就有个世界经济高峰论坛的，那个会就是习近平也有去的。
咁你知啦，當時啱啱係嗰個中美貿易戰啊，火紅火綠之際，咁就有外媒記者咧就問呢個時值出席呢個會高峰會嘅俄羅斯總統普京，就話普京總統，咁啊而家咧就中美兩國啊進行貿易戰啦，係嘛？呢個打到火紅火綠，咁你俄羅斯站喺邊個國家嗰邊啊？咁樣支持邊個啊？咁樣，呢個普京總統嘅回答咧，真係咧鬼拍後腦枕。佢咔咔咁冷笑兩聲，喂，你就冇聽過中國有句古語叫做坐山觀虎鬥咧，係嘛？聰明嘅猴子啊，見到山下有兩隻老虎喺度毆鬥嘅話咧，佢梗係踎喺個山腰度去觀望啦。咁樣啊，一句講曬，即係換言之，俄羅斯佢喺心底裏邊咧就覺得，喂，第一，我就早就已經摒棄咗呢個馬克思主義、列寧主義。話十月革命咧係一場災難，你中國仲死捧住咩咧？我已經係唔著嘅嗰度爛鞋啊，掉咗啦！你用原資源補咁去供住佢，咁佢第一個覺得喺意識形態方面咧，我同你係唔同。第二咧就中國係中共啊無神論噶嘛，咁佢俄羅斯咧就信嗰個東正教噶嘛，係嘛？咁啊就東正教同天主教係嘛基督教嗰啲係同源同宗噶嘛，咁佢。只是在这两个方面再加上第三呢，喂，我普京假假地都是一人一票啊民选产生的喎，是吧？我最多玩过一次二人转啫，我都叫他遵守游戏规则啊咁样。但你那里呢就直情就是枪杆子里面出政权啊，冇得选举人，就是你这个即是垄断了那个政治的权力，垄断了政治的各种的资源咁。他俄罗斯里面呢，你仲要動態去睇一個問題，就話佢而家呢個烏克蘭戰爭咧，就今日咧已經係呢個1月28日啦。咁你仲有呢個四個禮拜啫嘛，就已經係呢個俄羅斯侵略烏克蘭嘅戰爭就一週年啦。咁再呢個春季打埋落去，而家裏邊咧就呢個德國嗰啲呢個炮二型嘅坦克啊。这个美国那些即是 M1 这个 A2 坦克那些都去援助这个乌克兰，再加上就是防空武器啊，这个反舰导弹的东西就反坦克这个导弹的东西陆续就去充实这个乌克兰的武库。那么俄罗斯呢以一己之力对整个西方世界是吧，根本上来讲他撑得几耐呢？所以到头来他最后一招呢就是怎样呢？他要逃过自己的厄运，保存翻自己條命仔或者權位咧，佢就最後一招啫，就係作為投名狀同西方宣佈我參加反華行列，係嘛？反華行列，因為咧北京習近平先至你哋西方最危險嘅敵人，係嘛？呢、這個我同佢裏邊嚟講，而家就因此而絕啦咁樣。咁佢分分鐘佢用呢一招，到頭嚟你呢個即係話。在中國你搞閉關自首，話我同西方鬧翻咗，但我仲可以從俄羅斯呢個買糧食啊、買石油、天然氣咁樣，未必噶，因為到頭嚟嚟講咧，呢個西瓜烏大邊係嘛？對於普京嚟講，佢同你有親咩？啱唔啱啊？所以淨係同佢頭嗰個話嗰個同外國記者講話坐山觀虎鬥呢一樣嘢咧，佢就唔係話死人冧谷佢都會撐你嗰只噶嘛。咁所以我覺得嚟講，如果即係中國，將佢嘅希望寄托喺呢個俄羅斯呢個身上嘅話咧，我相信係一定會係竹籃打水一場空咯，係嘛？係。最後一個問題想請教咧，就是、今次個議題，嗰位社科院嘅院長啊，高翔，咁據稱佢係習近平嘅親信，咁咧就又做過咩福建嘅宣傳部長咁樣，又對台灣就好熟悉。咁今次咧亦都係習近平欽點佢做呢個研究題目嘅。你覺得係咪代表住最高曾經有咗咁樣個定案，定係而家都仲係試水温呢？英國係祖國，日本係家鄉，咁香港係咩呢？今個星期陪伴大家翻鄉下嘅推介書有排第一位嘅係《京都千年之都的歷史》，第二位係《日本的滋味：異國勞工食品、國民料理、全球文化符碼》，一部日本戰後拉麵史。第三位是《速解日本文化论25本名著解读日本人的自我认同》。第四位《博物日本本草学与江户日本的自然观》。第五位《封关西探索日本文化心脏地带》。第六位《日本奥地几行从东京到东北
北海道十九世纪的日本原乡探索之旅。第七位，日本昭和时代老照片《铁道生活风景帖》。以上的著作都可以在我们的1841购书网入边订购噶。我相信咧就系对台湾里边咧，即系话去呢、这个去以呢、这个即系武力嚟到去即系统一台湾咧，系佢嘅定案嚟嘅。你基本上嚟讲，你唔使讲话呢、这个对嗰个中国社会科学院研究嗰个闭关锁国嘅嗰个问题系嘛，推出咗所谓嘅新论系嘛，实际上就系想为即系历史就为当前政治服务噶嘛。佢呢個對明清時期嘅個閉關鎖國，去重新探討，去幫佢證明，去幫佢去翻案，其實就為當今嘅準備。我而家新時期咧，扭轉呢個改革開放嘅趨勢，行翻閉關鎖國嗰套咧，去做輿論咁解啫嘛。即係等於講呢個文化大革命之初，批呢個海瑞罷官係嘛？呢、這個1965年11月，姚文元喺上海嘅《文匯報》發表。平身篇歷史劇《海瑞罷官》，咁嗰個咧其實就係作為一個文化大革命嘅輿論準備，係一模一樣，講嘅係海瑞明朝嘅時候嘅海瑞罷官，實際上係為當時佢要毛澤東準備炮打司令部，將阿劉少奇啊、鄧小平呢啲所謂資產司令部裏邊咧編反咧，係做輿論準備噶嘛。咁所以佢而家嚟講咧，呢、這個高牆。佢係做過中共廣東中共呢個福建省委嘅宣傳部長，咁啊後嚟咧就喺二十大召開之前咧，就高牆本身咧係中國社會科學院嘅副院長，但係咧係黨委書記。咁啊二十大之後咧，佢做埋中央委員，咁啊直情就做咗呢個中國社會科學院嘅院長。咁啊中國社科院嚟講咧，咁佢而家係一個正部級嘅單位咧，集中咗就佢哋中共黨內。那些就黨外最高層次的那班的這些研究員，那些所謂的歷史學家，那些就是哲學家，這個理論家那些，那他們都即副部級待遇都相當之龐大的隊伍的他那裡。因此他出來去為這個閉關鎖國去做輿論呢，其實就是他全面戰爭準備的一個重要部署。因為呢在现在从这个俄乌战争你就看到了，现在打的不仅是军事层面，还有政治层面、舆论层面、信息层面，这个外交层面是很多方面的东西，就是一个连锁性的反应。所以来讲就说这个对于这个中国社会科学院他们的要求，他们研究这个问题呢，咁即係研究呢個閉關鎖國問題，當然係為咗打台灣去做準備啦。其實我哋唔單止睇呢樣嘢，有一位喺前年九月嘅時候，突然間有一篇佢嘅即係論文裏邊啦，俾中央一級嘅所有，即係包括中央電視台啊、新華社啊、人民日報、光明日報、解放軍報嗰啲網站，全國啊同時轉載嘅嗰個網紅啊，極左嘅網紅咧。就話一場深刻嘅社會變革正在呢、這個係嘛悄悄地呢個進行，嗰、那個叫李光滿。咁李光滿咧喺舊年嘅3月30日咧，又整咗一篇呢、這個極左嘅文章出嚟。嗰、那個咧就係佢嘅文章點講咧？佢話中國同美國西方發達國家今後嗰個嘅關係咧，不可逆轉、不可改變嘅主要形態就係脱歐、衝突乃至戰爭。因此我们要做好全面战争的充分准备，1、2、3、4、5、6、7、8、9列了19条所谓全面战争准备的那个那些对策出来。那你反映到在香港，你和我大家都是在香港人，那你就知道了，本来香港是一个国际的金融贸易航运中心，那么 你要将香港这个自由港、香港这个特别行政区、香港这个 WTO 的一个单独关税区要搞好佢，鞏固個國際金融中心地位，咁啊應該梗係揾啲熟悉呢個經濟啊、金融啊、民生啊、有國際視野呢啲人出嚟做特首，開明人士出嚟做特首先啱噶嘛。點知佢揾一個咧受到國際制裁嘅呢個警察出身嘅呢個李家超出嚟做特首，再揾一個咧
国安公署呢个个处长嘅郑雁雄，系嘛？又出嚟做中联办主任。咁佢以前喺十年前处理乌磡村嘅基层民主事件嘅时候咧，曾经都讲过啊嘛。啊，呢个港媒靠得住啊，猪乸都会上树。咁佢变咗咧，揾呢啲人嚟做中联办主任。咁啊，然后咧。再在上面港澳辦主任這個夏寶龍又曾經在浙江做省委書記的時候，他們浙江省發生過拆教堂、拆十字架這些迫害天主教徒這些事件，在國際上傳到沸沸揚揚。那好了， 你想想這個什麼的、就是主管這個香港事務的鐵三角，他就是一個什麼呢？你不知就理的人就拗曬頭，實際上我們就動若觀火，根本上就是為全面戰爭準備的部署。因為呢一旦去這個台海發生戰爭的時候來講，我們香港作為世界上著名的四大良港之一，它就是一個天然的這個海軍的軍事基地，那時候香港就要實行軍事管制。那你真要配合到即是說未來五年可能爆發台海戰爭，咁你香港到頭嚟咩一國兩制啫？直情有一個軍事基地，就要軍事管制。咁所以揾呢個牌面上擺呢幾個人出嚟去呢、這個管控香港啊，咪適合咗佢戰時體制咯。所以如果你哋能夠係明白到李光滿之流呢啲極左言論得到上邊嘅垂青嘅話咧，係嘛？再嘅全面戰爭嘅準備係嘛？呢一樣嘢咧，咁你就明白香港的局面为什么会发展到今时今日这样的地步，你就一点都不奇怪。然后你面临就从这里是吧，一滴水可以反折射出太阳的光芒，你就知道了台海他们已经是准备了什么呢？不说什么国两制的了，直情里面就是他想着就是用武力 去这个收回。那这样东西来讲就是看下在、这个即有什么事件会去火藥桶就已經在這裡了，整個火藥桶在這裡就爭在導火線。那你現在麥卡錫、新當選的美國這個眾議院的院長呢，就說近期呢會這個訪問台灣，也都有傳聞傳出說這個、蔡英文、也都會即訪問這個、美國，今年某個時候樣去某間大學發表演說，這些不知真假啦，但是很可能裡面來說就是戰爭的爆發有時呢是必然呢它就由偶然引起的。那我相信裡面來說呢，如果看到這個對它上面，我相信它現在包括剛才說香港部署，那你今次二十大的中央常委，那除了這個習近平之外，六個都是它的親信馬仔，那那個它有一個安排是什麼呢？是一個戰時體制的安排來的。因為呢強調的是忠誠度、服從性，嗰六個啊，咁然後各地又搞咩公共食堂啦，有一啲又成立呢個知識青年下鄉辦公室啦，有啲地方就重新就發出個洋樓呢個糧食油料供應簿啊，呢啲嘢全部都係戰時體制嘅嘢，同埋嗰三年嘅封城啊、封城、封區、封路嗰啲嘢咧，係嘛？呢、這個嚴格嘅管控啊，咩健康碼嗰啲嘢咁樣嘅，對人民嘅行蹤嗰、那個呢、這個全部無覆蓋、無死角嘅去了解咧，呢啲嘢全部都係為全面戰爭作準備。咁再加上習近平作為中央軍委主席，佢去視察中央軍喺軍委聯合作戰指揮部，佢以中央軍委聯指總指揮嘅身份，佢點講啊？我哋要將我哋嘅全部精力啊凝聚喺準備打仗，就咁樣。咁你咪，如果你能夠呢一連串嘅嘢去即係諗到嘅話咧，台海局勢未來嘅發展咧，真係不容樂觀咯。係，頭先啊，劉博士講咗一個非常重要嘅即係政府大家關注嘅重點咧，就係如果一旦有戰爭爆發，對香港嘅影響會係乜咧？即係佢會唔會變成一個軍事港，到時係咪會有戒嚴令等等？呢個題目我諗好大喎。我諗我哋下次咧，不如我哋集中就請教呢個問題嘅，因為好多香港朋友咧應該未諗到呢方面。咁我哋今日咧就先傾到呢度先啦。感激劉博士嘅事，係兩次。好。咁啊，順便啊，幫啊沈博士裏邊嗰啲網友啊、聽眾、觀眾啊，呢個拜個年係嘛？祝你哋新春大吉，身體健康，萬事如意，家庭幸福。大家咁啊，多謝曬。好，多謝。